OK，大家好，我们又见面啦。今天大家过得好吗？今天我们来聊一个我觉得很有意思的表，大家都不会陌生的军表系列，它就是大名鼎鼎的 Hamilton 的 Khaki Field。是的，但它不是一般的 Khaki Field，而是2025年全新推出的 Hamilton Khaki Field Mechanical Power Reserve。我知道名字很长，但其实它就是 Khaki Field Mechanical 就是机械表，那 Power Reserve 就是有动力储能显示。OK，简单来说，它就是一只上电军表，但只多了一个动力储存显示，对，就这样子。它在9点钟的位置多了一个像是油量表一样的一个小显示的一个这个小的这个旋半圈的这个指针。那 F 代表的是 full，E 代表是 empty，跟汽车的汽油表有一点像了，就是告诉你什么时候该上电。OK，那在讲完今天的主题之后呢，跟大家讲一声，打个招呼，欢迎来到烂手人的频道，我是设计师吉米。那在大家开始之前呢，拜托大家帮我一个事情，就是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这样才不会错过接下来更多关于手表设计的历史故事。再来一点很重要，如果看影片的时候跳出广告，麻烦你们帮吉米跟小编多看10秒钟就好。那这个无形的小动作对我们来讲是很大的鼓励，因为我们要配合 YouTube 的演算法。OK， 双手合十跟大家说一声谢谢。OK，back to the track。OK， 回到正题 ，Khaki Field 这个系列呢，应该算是军表界的一个传奇。不管你是不是收藏家，没有人没听过 Hamilton 的 Khaki Field。它的定位很明确、很亲民、很耐操、很经典，协同很正统。直接连接到美军在战场上的历史，几乎可以说是你如果是玩表的新手，想买的第一支机械军表 Khaki Field 几乎是你绕不开的一个选项。但是这一次 Hamilton 他动了一点小脑筋，就是在2025年推出这支 40mm 手上链带动力储存显示的版本。它不仅取代了 38mm 的经典，也不跟42的大表正面交锋，反而是刚好填补了中间的这个空缺，就是有些人嫌38太小，42太大的人。那今天我就陪大家好好来聊这支新的表款，它的设计的亮点、机型的构造、市场定位、适合人群，最后我们再来看看它到底值不值得你把钱掏出来购买它。OK， 首先我们要了解这支表的意义，我们把时间先拉回。Hamilton 这个牌子呢，是诞生于1892年美国 Pennsylvania 的兰开斯特的这个城市。那它最早是靠做铁路腕表起家。那因为当时美国铁路的蓬勃发展，准确性就是最重要的生命。Hamilton 也当时被称为了铁路精准的守护者。后来1、2战爆发，美国军方需要大量可靠的军表 ，Hamilton 就成为了美军的军表的供应商。尤其在2战期间 ，Hamilton 停止了民用表的生产，把全部的产能都用来供应当时美军所要用的军表。也就是从那个时候开始 ，Field Watch 野战表的形象就跟 Hamilton 紧紧的绑在了一起。所谓的 Field Watch 就是典型的工具表，小巧坚固好读。早期在35到38mm 黑底白字最常见，没有任何的装饰，因为战场上你需要的只有可靠跟稳定。直到今天 Khaki Field 系列早就不只是一只军表，它变成了一个非常经典的符号。市场上有 38mm 的小巧版，也有 42mm 的大表径的大号版本。38适合小手腕玩家，但是又有人觉得38太小，42帅气霸气，可是有些人觉得它大。所以2025年 Hamilton 就做出了一个从中间切一刀的做法，他推出了一个 40mm Power Reserve 的版本，正好填补了这一个缺口。我觉得最有意思的还是他们在9点钟的这个动力储能显示，基本上在军表上非常少见，因为军表向来强调的是极简，多功能就是多一个损坏的风险，但 Hamilton 偏偏选择在经典上做了一个小小的突破，我觉得这是很有意思的一种创意，既保留了经典的野战美学，又多了现代性玩家的便利性。我看到这个动力储能的时候，我乍看有一种看到 Panerai 的动力储能显示的那种感觉，就是简单的数字，一根指针，清清楚楚的
把功能告诉你我们要做什么。如果从艺术跟建筑史来看，我觉得这就像是有点像现代主义 vs 后现代主义。现代主义讲求的是形式，追随功能，而野战表的纯粹设计就是典型的现代主义。那再加上这一次的动力显示，就有点像是后现代的幽默小彩蛋，它没有一定是必要，可是它让使用体验变得更丰富、更人性化。所以我觉得这只表的整个时间脉络，其实就是 Hamilton 对自己传统的一个突破点。因为以往 Hamilton 对于他们的 khaki field 是以大三针、清晰可读的数字、越简单越好的机械结构为主，而加上了 Power Reserve， 又可以完全延续 khaki field 家族语言，我觉得这是非常不容易的。首先，我们来讲表壳。40mm 不锈钢喷砂处理，整体都是雾面，依然维持它以往工具表而不是装饰表的那个路线，厚度在 11.95mm， 比 38mm 的稍微厚一点，但是还是控制在12个 mm 以内，我觉得不夸张，也算 OK。表盘有黑色跟白色两种选择，黑盘版本数字和指针都是白色，对比非常强烈，很好阅读。白色版本则是反过来，字体是黑色，看起来非常的明亮透亮。那两个指针都涂布了 Old Radium 的 Superluminova， 它是有点仿旧氧化的那种旧的夜光。那白天看起来有点奶油色，有点泛黄，晚上则是会发出绿光。这种处理也让整个表多了一点点复古的味道，而这个绿光也跟他们所搭配的这个织纹表带，我觉得有了呼应的效果。最有趣的当然就是今年他们加入了动力显示的这个储存的显示，设计上就像汽车的油表。OK， 我们刚刚讲的有 E 到 F， 有 F 到 E， 那有这个红色的字，那我觉得很抢眼。那当然有些人觉得红色好像破坏了整个军表的这个调性，当然就我个人，我觉得尤其是白面盘搭配上红色的这个 F 跟 E， 我觉得是很跳的，很视觉上的趣味性是更好的。但是在黑色上面，红色似乎就有一点不那么明显，感觉应该要用白色，我觉得整体的协调度会更好一点点。那再另外一个呢，就是它的整个的设计，它的表耳到表耳是 47.5， 加上比较圆润的这个表耳设计，佩戴起来不会让这么大的数据感觉起来在你的手上很夸张。我觉得在17到18公分的手围的人非常适合。最后是它的镜面，蓝宝石水晶、反射镀膜，全部通通都给你。耐用、清晰，现代军表该有的配置，一个都没有少。我觉得从整体来看，这个表它完全延续了 khaki field 的这个元素，从阿拉伯数字、24小时的内圈、军用的分钟轨道，然后注射针型的这种指针，那唯一就是多了动力显示，就很像是在一栋老派军事建筑里面偷偷放的一个 GPS 卫星定位的导弹发射器的那种感觉。OK， 也许夸张，就是，但是我觉得它真的是多了一个蛮大的一个要劲，就是说以往在 Hamilton 这么保守的系列上，它是不可能会加上这种功能的，可是如今它却把它加上去了。我觉得这也是这个品牌方有在思考如何突破既往优秀的作品，让它达到更好成绩的一个效果。而且它跟既往的42毫米还有38毫米一点都不冲突。OK， 那这支 Hamilton 搭载的是全新的 Hamilton H23 的手上连机芯，是由 ETA 部门专门为 Hamilton 开发。那它的基础是以 ETA 的 280E-2， 也就是手上链版的2824，经过 Powermatic 的改良 ，OK， 来制作的这颗 H23。那它的规格部分就是它是手上链机芯，21600的这个每小时的振频，但是它有80小时的动力储存。然后它有这个 Navarchrome 的这个油丝，它是抗磁油丝。那最特别的地方在于它的插动摩擦机构，这个 friction control 这个 differential， 这是一个驱动显示的核心。简单来说，它透过摩擦传动，把主发条的能量转化成表盘上的小指针的位置。还有一个很有趣的设计，就是这个 slipping spring。通常手上链机芯在上链条发条上满的时候，会有硬停，会告诉你我不能再转了。但这颗23它不会 ，H23 它就像自动机芯一样，允许你继续转动，因为它内部有滑动的发条结构。这样好处的话，就是避免你在用力过猛导致发条直接啪会断掉。那如果说表受到撞击，动力显示不能同步，只要再上链，它就会自动校正。对于一个军表来说，这是一种非常可靠的升级。它不光只是为了防止我们这些玩家手残，更是考虑到我们在野外环境有可能遇到的冲击。
OK， 所以我们聊一聊这只手表的市场。Khaki Field 38手上链大概在$600左右，也就是大概18000块台币。那42大概在$800上下。而这只 Power Reserve 的售价呢，如果你选择 NATO Strap 的话，是在$950。那你选择钢链带，则是$1025。的确比38贵蛮多的，也比42贵蛮多的。但是比起高阶 Hamilton 的自动款还是比较亲民，它站在一个我觉得是中阶款，然后有一个多功能价值的一个多功能的一个位置。那我知道就是说，如果以 NATO Strap 来看这个手表的话，我们会发现就是11.95这个厚度还是好像稍微有点显厚，但是也有不少人觉得这样子使用的 Khaki Field 来说，在手上链来讲，虽然它有 Powermatic， 可是如果它能够实际显示它的动力储存的话，是非常需要的。不然你会常常忘记什么时间点该上链，你反而是手动机芯更适合有这种动力显示、储能显示的功能。我觉得这是还蛮好的一件事情。所以我觉得从 Hamilton 的这个整个产品策略来看啊，它没有要替代38或42。而是他觉得锁定的呢是刚好那些38太小、42太大的人，他再加上了一点点新的功能，因为毕竟它是手上链机芯嘛，那正好切中了中间市场的需求。那这只表我觉得很适合就是日常佩戴，因为它有100米的防水、蓝宝石的镜面，日常运动没问题，军事风格。那像我自己是有 Murph 42，那 Murph 42它其实是为电影而生的一只表。那其实我一直都没有 Khaki Field 的40mm 的这个 Power Reserve。那我这次看了，我觉得这个白面我非常非常的喜欢。那我觉得我有可能会在日后就去做选购一只这个表进我的收藏里面。OK， 那我觉得38对我来讲真的是太小。那42是因为我很喜欢《星际效应》这个电影，所以那时候我买了他们 Murph 的那一只，上面有这个摩斯密码的这个秒针的这个版本，我觉得它的纪念感非常的好。OK， 那我觉得假如说刚好手腕嫌38太小，42太大，我觉得40刚刚好就可以做一个选择。而且就是我们如果有玩过手上链的表友应该就知道，就是你很长就是隔一阵子才戴它，那你就要完全在上链。那有了动力显示，你就不知道你上链到底上了多少圈。对，因为当你上链快上满的时候，它就会指到那个 F 的地方，就是 full 的地方，那你就可以停止转你的这个发条。那我觉得这只表经典现代之间，我觉得找到一个很不错的平衡。它维持以往的不锈钢喷砂，但这一次多了更活泼的这个盘面的布局，然后并且它有2个颜色可以选，我觉得对于我们这种设计控来讲，也算是很有意思。OK， 那这支 Hamilton 的 Khaki Field Mechanical Power Reserve 呢，其实就是经典的军表，加上了一点点实用的小创新。它保有了军表该有的那一些 DNA， 简单啊、耐用、好读，但它又加了一个动力显示。我觉得这让生活方便更好。而且对于纯粹主义来讲，它可能会有一点点破坏视觉平衡、破坏经典。但如果你换个角度想，其实这是军表现代化的一步，让经典更贴近使用者的需求。我觉得价格方面，它虽然比经典款贵了不少，但它多了功能、多了尺寸的选择，而且我觉得以现在的市场来讲，它的定价还是算是合理的。OK， 最后还是呼吁大家，如果喜欢这只表的朋友，我觉得可以去试戴，因为40mm 加上12mm 的厚度，我觉得要去看一看你的手腕适不适合。好吧，那今天我们就讲到这边。如果你们喜欢我们今天的分享的话，记得按赞、订阅、追踪、开启小铃铛。那如果小广告跳出来，帮吉米小编多看10秒钟，谢谢。那最后一句老话，不论是什么样的手表，我们都是一句话，它不可能帮你留住时间，但是我们可以确定的事情就是每分每一秒的过去，你跟我都在创造属于自己的历史。吉米希望大家玩表玩得开心，玩得健康，那戴着手表更懂得珍惜身边的人事物，以及对于时间我们永远保持着正面以及积极进入的态度去活好每一分每一秒。我是烂熟人设计师吉米，我们下次影片再见 ，Peace。